那今天要教的是简单的利用2D 线段呢，来去制造一个花瓶。这样的东西是非常实用的一个工具。你可以做杯子啊、花瓶啊等等的，都可以利用2D 线段来去实践它。哦，那如果你不知道花瓶长什么样哦，你就自己 Google 一下哦，自己你可以大概有一个印象哦，大概你有看到它的曲线是长这样哦，对不对？大概是一个这样子的造型。所以呢，因此我们在这边的时候，我们先把画面先关掉，然后利用2D 线段，我们先大概制造一下一个简单的曲线，大概这样子好了。好，先这样一个简单的曲线。那这样子的简单曲线之后，我们再利用 Line 里面的功能，把这些都变成是杯子曲线，大概调整一下。至于你的花瓶要长什么样，你自己去决定。哦，这边大概下来一点点。一样，我给它一个杯子曲线。那整体的造型的话，你自己可以去稍微的调整一下，看你希望它整体长什么样。这个瓶口也许不要这么大。大概我们把侧边的曲线先拉出来。那你这个花瓶的基本造型好了之后，我先把它换个颜色好了，这样画面上比较明显。基本造型好了之后，我们还需要做一些修正。为什么呢？你看到这个花瓶，它底下有一个这个东西嘛，通常我们会把它一次做完，所以我们在这边，我会建议你增加一个 Edit SP Line 就反正做错了这样子比较保险一点。我们在这边可以利用 Vertex 的一个功能叫做 Refine， 我们增加点我们要增加几点呢？你看在这边需要一个出来嘛，所以这样1、2、3、4要增加4颗点嘛，所以我们先在这边随机的增加1、2、3、4。好了之后，把这个我们直接往下拉。这就是花瓶我们在站的地方。
然后你可以把这个东西呢稍微的处理一下，让它看起来比较圆润一点。建议你有时候它这个杯子曲线它的两边杠杆不太一样嘛，有的时候你可以这样做，先把这里变成是 corner， 然后再重新变成是杯子曲线，它就会变得比较稍微好操作一点点，然后你再重新的调整。然后这里也是一样，这里的话就比较特殊一点，它应该要变成是杯子 corner， 因为毕竟这个花瓶底下是平的嘛。我们先把这一点的坐标立轴先 copy 起来，这个在这个里按右键，它就会跳出来了。那贴给它，它底下就平了。那平了之后，你要把它变成是杯子 corner， 这里也是变成是杯子 corner。那这里我们希望让它平，好，那所以这里就是平的。那至于这里要花瓶的底部要多大多小，你自己看着办，你自己看着办。大概我认为这样子差不多了啦。好，所以一个这样子的造型它就出来了。那你这边可能要稍微调整一下。然后我认为这个造型还蛮漂亮的。好，那接着呢，我们因为只有这样薄薄的一层嘛，那如果我们让它做出来，会变成只有一片薄壁薄壁，那这样是不好看的那建议你再增加一个 Editor SP Line。其实要增加几个，就是看你自己的工作习惯了。那反正我是觉得，反正不用钱嘛，就多增加嘛好，那利用选择 SP Line 的这个工具，然后把整个线段全部选择起来。选择起来之后呢，我们在底下可以找到一个工具叫做 Outline，Outline。那你可以用手稍微拉动一下这是往外长，然后这是往内长。好，差不多往内，我觉得1太薄了，2、3我觉得差不多，我觉得差不多，所以就往内长3，它就有一个薄壁出来了。然后呢，需要做一些修正，例如说像这里把它删掉，这里其实也不需要，不过这里你一删掉，它这个曲线会好，其实无所谓了。好，那借由杯子曲线来调一下，我们这一个来调好了，比较简单一点。然后呢，中间这一段线段是不需要的是不需要的。那我希望这一点跟这一点要是垂直的，因此呢，我会先把这一点的坐标，其实在这里就有了，把它贴给它，按 Enter， 记得要按 Enter。那这2点就会在同一条直线上同一条直线上。然后平口看你要不要是这样子直直的啦。而平口，如果你看真正的花瓶，好像不会这么直角好像不会这么直角。所以呢，在这里我们大概也会处理一下。不过在这里一样有一个麻烦，所谓的麻烦是，你好不容易把这个
曲线就拉出来了。但是因为这里你找不到这一根的杯子曲线，那怎么办呢？一样，你必须要把这里按成是 corner， 那它这边的曲线就会跑掉了，然后再重新的变成是这个变成是杯子 corner 哦，它这里就出来了哦。然后出来之后，你这边就可以稍微的处理一下，让它应该真正的花瓶应该会长得像这样子吧，有一点点的，就是角度就是这样子。不过它很小啦，其实几乎看不出来啦，就是说在你的画面上也不一定看得出来哦，大概会有一个像这样子的东西。那至于，因为我们未来是要拿到游戏里面嘛，你需不需要做这么细，就看你自己。哦，那因此呢，这个造型我们理论上就已经先完成了。那你的侧边画完之后呢，接下来我们让它真正长成一个花瓶。在我们的 Modify 里面找到一个工具叫做Lathe LATHE 的这个工具，点一下，你会发觉它就会长成这样长成这样。那问题是长成这样之后要怎么办呢？你可以借由底面的这个中心来做移动。那这样就会成为一个很漂亮的花瓶。那当然，如果你这个中心移动了过头，它就会变这样，那底下就会破洞就会破洞。所以到底要怎么样子，你可以自己去调整。那一个呢是利用中心点来移动。另外一种方式呢是这样子，我们可以在我们的 Hierarchy 打开它的轴心，打开它的轴心，把它轴心之后，它会看到这个工具嘛，就是这个游标会出来，利用对齐工具去对齐我们自己，然后让我们的轴心去对齐我们的最小边在 X 轴上，它就会去对到这一点，这一点。然后按 OK， 用完记得把轴心关闭，再重新的利用 Lathe 这个工具，所以连轴心都不用调了，它就直接出来一个这样子的完美的造型。那至于它的这个节点数啊，如果你需要它更漂亮一点，在 Lathe 底下它有个工具，它现在节点数是16嘛。你可以把它变更高一点，32，它就会更漂亮、更圆滑。那如果偷懒的话，你想要做不同造型的瓶子的话，其实可以这样子。我们轴心只有3，它就会变三角形，然后这样就一个花瓶，然后再这样子6角形，然后再一个花瓶，然后再12边形，就是其实它有一点点方便了，就是正常来讲，就看你喜欢它怎么样子的一个造型。然后再来，除了这个节点数可以变更之外呢，还有什么可以变更？在你的旋转角度，目前是旋转360度嘛，那在这边的话，你可以把它变成180度，它就是剖半的花瓶。它就是剖半的一半的花瓶。那这边基本上我们大概会让它绕一圈，大概像这样子。那花瓶好了之后，我们总要贴图嘛，但同学会发生一点问题，就是这边好像没有接在一起，那没有接在一起怎么办？这时候回到你的 Lathe 这个工具来，这边有没有看到一个叫做焊接？焊接，你把这个焊接勾起来，它这个地方就会把它焊接起来。然后另外一个问题是，你会看到我的花瓶是比较圆滑的，比较圆滑的。那有些同学的花瓶看起来是这个样子的，是这样，好像有一点半透明的状态，那就是因为你的法向量是反的，那你可以
勾选这个看看，勾选这个看看，看你的，如果你的花瓶看起来怪怪的，应该是你的法向量是反的。那还有同学问题是这样子，我复制一颗出来，有同学的花瓶长这样，就是这边我把它变成是杯子 corner， 有同学的花瓶它有一点点棱角，那这里我会给它有一点点棱角好了。好，我不确定我做不做得出来了哦。就是你会看到你的花瓶呢，它的好像有一条线在那里，有一条线在那里，那是因为你的这个背支曲线它不是圆滑的，它不是圆滑的问题，还有甚至是它是 corner 的，像这种 corner 的，它都会有一点点问题，它看起来都会像这样子。如果你的模型看起来是像这样子的，就好像有一节一节的感觉，那就是因为你的这个背支曲线，它不是确实圆滑的，就是说它不是背支曲线啊，或者是背支 corner，那所以这个是可以去调整的。当然，如果你在意就在意，然后你可能就调整，那不在意也没有关系。好，那我们把图贴给他。其实简单的把这个东西，我们直接拉到我们的图上面来。记得利用，因为它现在秀不出来嘛，我们要利用 UVW Map，UVW Map， 然后选择是 Cylinder。那它现在的方向是这个样子，就是说它贴图是，当然啦，这样子好像也有点有趣了哦，就看你自己怎样了。不过但原本设计不是这样子嘛，所以你要把它的轴心翻转，转90度，在这个方向，你有没有看到这边有一根这个是正上方基本上它应该是上方，所以我们要把它转90度，转正90度，然后做一下 fit， 你就会得到一个还蛮不错的一个花瓶。那这个是我刚才在设计的时候有设计好，我的意思是说，刚好这个地方是在这样，那也许你可以移动一下你的这个 UVW Map 的 ggmod， 就是它的，你可以调整一下，例如说你希望它上来一点，或者是刚好这样子，那也很有趣，就看你自己想要怎么样，或者是说你在你的高度的这边，你让你的东西变小一点。然后把它移动一下位置，这样看起来也蛮有趣的。就是说怎么样贴图，就你自己去调整。但现在有个问题，青花瓷应该只在外面呢，怎么连里面都有？那现在的问题就是我们有内外圈这样子的模型材质上的问题嘛，基本上它应该要属于两片材质，两片材质。所以呢，在这边我们可以做一个调整。我们先把这个关掉，然后把这个呢，我们先调成180度，先做一半，这样子我们比较好看到内部长什么样。接着我们增加 AD 的 Poly， 所以这个 UVW Map 在最上层，就是说它等一下它会一样，它会整个覆盖整个花瓶，所以我们是在 UVW Map 跟 Lens 中间增加 AD 的 Poly。然后我们怎么做呢？我们做 Polygon 的选择，我们先把全部选择起来，先设定它一个 ID， 叫做这个叫做 Polygon Material ID， 叫做贴材质的就可以贴不同材质这样子。那我们设定它为1，先设定为1。那接着我们要把内圈
哦，内圈应该是白色的，哦，应该是白色的，还有底下的花瓶应该也是白色的，我们把它设定为白色的部分。因此，我们可以简单的先利用圈选的方式，例如说把这边全部选择起来，这边是整个底部嘛，我们来看一下。好，这是整个底部哦。我希望它通通都是为白色的，所以我设定为2，哦，设定为2。那里面这边怎么选？你会说，难道我们要一块一块选吗？哦，这个一块一块选好像有一点点蠢哦。那不用啦，在上面这边有个选择工具，哦，这边有个 by angle， 哦，那我们在45度角以内的，它可以一次选择起来。你点一下，它现在全部选择到了嘛？那我们就缩小它的角度，我们先设定20度看看，重新选择。好，这样子就选到内圈了。哦，这样子整个内圈都选到了。哦，那把它设定为底下这里 Polygon Material ID 这里，把它设定为2，就是一样是2。然后在我们的顶层的这部分。顶层的这一部分，哦，当然我们可以用框选的，可能比较方便一点。利用，哦，这个你这要把这个关掉，这个用完记得把它关闭。这里瓶口的部分 ，OK， 至少没有选到外面。那这边我们也把它设定为2，哦，设定为2。那这样子好了之后呢，我们先把原来的材质球先叫出来，哦，这是我们原来的材质球，就是我们刚才贴花瓶的这里，哦，那这时候我们再需要做一颗材质球，标准材质，把它丢进来，这样子比较好看，哦，你点它2下，哦，这个点这个图点2下，然后把这个关掉，它就可以看到它的缩图，这样比较方便。我们利用它为白色的，哦，所以呢，这一个是有花纹的，哦，还有一个是白色的。然后呢，接下来利用一个叫做复合材质球，哦，复合材质球，把它丢进来，这个是复合材质球。那复合材质球的话，点这里点2下，在这边可以设定它，你到底要几颗材质球？我们只需要2颗材质球。哦，2颗材质球，在这边你可以先简单设定，不过要给它东西才可以了。哦，我们直接这样连。刚才1我们是花纹嘛，对不对？2我们是白色的，它这样子就是一颗复合材质，哦，复合材质。然后我们就把这颗这时候觉得画面不够大，实在是有点痛苦。哦，这样看到了，哦，把这一颗拉给它，哦，然后记得回到这里，然后再回到这里，把这个把这个 UVW Map 打开，打开之后你就可以看到，我们就会有2层材质，哦，内部就是白色的，外面就是有花纹的，哦，有花纹的。那这时候你会说，老师它只有一半呢，哦，那你再回到 Raise 这边，哦，记得这个，哦，不要理它，反正就勾选 Hold 就可以，把它改成360，哦，那它这边一样，哦，所以这边你的花瓶就会变得很完美，哦 ，Beat， 这样就有一个很漂亮的青花瓷的花瓶。